这小木看起来不错哦。我在大阪根要去看国宝级剧团，是这个吗？哎，有没有看到剧团弯弯曲曲的？有没有？哦，今天我忘了再进去了。这可是国宝级剧团哦，很大很粗。差一根树哦。是太子会馆，就是沙拉吧吃到饱的地方。好了，我们回饭店，然后回牵车。这里是大阪的拉比。这是板跟咖啡，吃蛋糕、喝咖啡、喝下午茶的地方。拜拜。